玉儿，玉儿，他又开始啼哭，不怕，一会儿就好了。老奶奶，不怕，一会儿就好了。玉儿，老奶奶，孩子，一会儿就好了啊。老王妃，接生婆来了，哦，快来。哎呦，娘娘这是要生了。边姐，小皇子出生可是大事儿，你千万要小心啊！这可是要掉脑袋的大事儿，收生婆哪敢怠慢呐！玉儿，笑什么呀？管家，您看也没用，有寇珠和陶老王妃，您就不用担心了。一看你就没当过爹，孩子要出生，当爹的能不急吗？您这话算是说对了，奴婢啊还真没当过爹。你这贫嘴的奴才啊。怎么没动静了？这有点怪呀，刚才还喊疼呢，怎么又睡着了？这种情形不常见呢，怕是要难产。啊，娘娘，寇珠，赶紧准备好。别急，是。皇上，要生了！您不能，哎呀，要生了！那你也不能这样。哎呀，我得，水来了，水来了！这丫头，玉儿啊，老奶奶，娘亲过来，娘娘，玉儿，忍着点，忍着点，娘娘，忍着点，娘娘，别让他们动。玉儿，娘娘，玉儿，娘娘，玉儿，忍着点，娘娘，忍着点，别乱动，别动，别动，奶奶，奶奶在这儿呢，娘娘，忍着点，就好了，娘娘。娘娘，别让他乱动！别急，娘娘，忍着点，忍着点啊！忍着点，好了好了，怎么样了？娘娘，忍着点，忍着点！快点，快点！老奶奶，娘娘，别动，扶好娘娘啊！哎呦，哎，快点！哎，老奶奶，好了，娘娘快出来了。犹豫，犹豫。